今日开始放宽室内喙暗令，包括咱乡亲坐捷运、代替等等大众运输系统，毋免阁强制挂喙暗啊。也毋过对着即寡老大人啊，比较呢免疫力较低，也是讲呢出现这个呼吸道镜头乡亲，共款建议坐车时医院都要挂喙暗。另外有专家认为讲，世界卫生组织有可能伫4月底解除公共卫生紧急事件，也就是讲，呼吁后一个阶段会使放宽这个病院喙暗令。针对这点呢，指挥中心表示讲。目前医疗院所的喙暗令已经纳入规划，若是讲疫情无特殊的变化，上紧5月份就会研究。上班时段，坐阮车厢内底人真多，无论是坐的或者是徛的，大多数的民众嘛拢是挂喙暗，因为国内疫情慢慢变好，今日开始包括坐阮代替大众运输，刚好要挂喙暗，由在民众决定。因为我长得也不算吓人啊，所以就戴着口罩呼吸新鲜空气。因为疫情已经很习惯了，所以我觉得大家可以不用戴口罩。我戴习惯了，而且感觉比较安全。因为我还没有确诊过，所以我觉得有点像是最基本要保护自己才是最重要的。就算确诊轻症免隔离，不过对适大人免疫力低或者是发烧、呼吸道镜头的民众，同款建议拢会挂喙暗。即马敢若剩医疗院所、长照机构8大场所，同款强制挂喙暗。啊，后一个阶段，敢有机会去放零嘞 ？COVID-19 会从世界卫生组织的 PHEIC 中移除。那日本跟美国也预计在5月8号跟11号会将 COVID 降为一般流感的等级。5月份应该有机会，我们可以将医疗机构也从目前的强制那改为建议。医院口罩令这件事情哈，我想实施起来是没有问题的。如果说医院在这个空间里面哈，那人数是比较稀少的话，指挥中心讲，未来医疗院所的喙暗令已经纳入去规划内底。如果疫情无特殊的状况，上紧伫咧5月对警予民众回归正常生活。嗨，我是庄宇杰。想要看到更多的新闻内容吗？赶快订阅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并且开启小铃铛，跟着宇杰一起看新闻吧。